好，我们今天终于来进行我们第一个战锤的圣火之眼战役系列啊！虽然说各位投票的很，各位按赞的也按的很踊跃，各位按赞也按的很踊跃啊！所以说，对啊，我们就该哦，我应该来看，先来看看，现在给各位念念，我们到底是由谁获得了全军破敌战锤二圣火之眼战役的胜利？哦，开错城市。等我一下，好，我会一一念那些势力的战术。说真的，我刚刚吃完午饭，有点打嗝会很严重。好，我慢慢找到我的那个，有，好，洛森拿到了两个赞。点最多观看，然后泰克里斯零个啊，可惜阿瓦隆女王一个，然后阿利芬纳尔零个，然后 Hexolato 两个，Krakga 零 ，Tahem Noen 也是零，很可惜，然后 Tic Tac Toe 提克塔奇托也是零，那巫王马勒基斯也是零，那个莫拉提也是零。那个赫拉伯王有二啊，可惜。那 Luke Felha 是零，奎克猎头只有一，然后还有谁？瘟疫士族只有零，吹曲也是零，还很少观看，才九观看而已。再来还有谁？再来还有 Ikiko， 哇耶 ，Ikiko 拿到三票，看来是目前最高。Luffy Hakang 是零，然后看一下。诺提拉斯伯爵是一，是一，然后桑托沙海盗也是一，连那个，连凶旗都有一票，可恶。再来是赫莫里零票，可惜，是不是因为太长了？不是不能因为太长就不给赞了。如果你想看我玩他，应该就要给赞的，就给赞会比较好。那女王至高女王也有一票。卡泰普零票，哇，那个这个阿看汉也是零票，那看来我们已经决定，看来已经决定了，那就是 Ikiglaw 成为我们第一个要玩领主。I am Tyrion, heir of Anarion. 好了，我们再看一下。Ikiglaw, engineers. Yeah. 好啦，那 Ikiglaw 史克尔氏族的领导人初始难度是困难，我完全不知道为什么哪里困难。派系效果可以使用竞技攻防，研发速率加20，忠诚度加2，然后还有各种加成啊。最重要果然是我们的火箭呢。好啦，各位既然想看我玩这个，那我们就来吧。第一集也一样是一个小时，那之后第二集开始会一个以半小时为主啊，不要担心三国会如常推出的。所以说，绝对不要希望各位能安安心心的看这两个战役系列。那战役难度跟战斗难度一样是普通，因为我不想被 AI 虐待。所以说 ，Yep，Let's go。因为是第一集，我们就顺便看一下影片吧。Under the world, they chitter and plan, watching, waiting.When they emerge, it is a nightmare vision. The Skaven, a ravenous horde of verminous ratmen. They gnaw at the roots of the world like an infected wound. They mean to rule over ruins. Such is the will of their god, the great horned rat.Only the island home of the High Elves has remained unscathed. And at its center is the Great Vortex. A swirling maelstrom that siphons chaos from the world. The Skaven covet its vast power with envious, beady red eyes.The twin-tailed comet is oft seen as an omen,
but this time its wake has disturbed the winds of magic. In the secret halls of the Under Empire, the Council of 13 has gathered. A time to scheme of opportunity.I kill dwarf things in Pillar City. No, no! Clanmores go to Southlands! Hunt for Warpstone! Moors are puppet minion! Pestilence infest Lustria! Yes, yes! But all Warpstone for Council Plan! Come, scribe slave! Work to do!Comet makes elf things weak. Council wants power of the vortex. Just as prophecy demands. So it true. You read markings on the black pillar. Then you know we must seek find the screaming one. Find out how to control the vortex. Oh yes, master. But a large tribute of warpstone will that demon require if we summon him. Return to your assigned clan. Harvest warpstone. Yes, most precipitous of masters. And flay yourself, your impertinence. Oh, it will be done, your worship.好吧，抱歉，我一定要这样子。好，对 Ikki Claw 这样的 Master Engineer 来说 ，Lustria 是充满一块破坏性良机的土地。Clan Squire 最令人惧怕的发明家，并不惯于遵从他人的意志行事，但也接受了议会的决定，来到这片森林遍布的潮湿大陆。毕竟这场远征不但很可能让他分到一份宝贵的次元石，也能让他可怕又恐怖。的杀戮机器得到更多的标靶哦，这些我们都讲过，但我觉得还是应该再讲一下。那 Ikki， 既然各位选了 Ikki 可了，那我们就要尽情发挥鼠人的优势啊。所以鼠人大佬的优势肯定就是使用飞弹跟用枪了。话说我之前在介绍的时候，明明就说要放核弹的，结果却忘了。结果，其实我还是蛮舍不得核弹的啦，说真的，因为我一直觉得那是很有用的东西。不过那又如何呢？现在我们现在玩的是战射战役了，所以说我们一定会看到核弹的使用。只要需要，我就一定会把敌人炸得粉碎。嗯，知道什么叫做 Rat Engineer 啊？不过，但是到底会有怎么样的状况要去打呢？哦，加大声音到底是好还是坏？如果这影片有 NG， 那我们就得 NG， 呵呵，就得重来。哇哦，天晓得我们一个小时内能做到什么，然后我就要再花一个小时做一样的事。呵呵，不过没关系，有意思最重要，搞不好重录还比我们现在状况好嘛。
就说哦，我们准备听 Ike Claw 说明状况。Warpstone here in jungles. Yes, yes. Locator says so. Experiment, I will. Make things go zap, zap, boom. Council, be impressed. Nasty dead things to north. Not big-brained like me. They make good test subjects. Yes, yes.Many ruins and reptile things here in jungles. I take warpstone from all. Yes, yes. Much power to have. Other skaven here too. Must not trust them. Make them serve Clan Scryer. Foul dwarfs in mountains have parts I need. Angry lizards there too. Worship, praise snake god, hate skaven. Must make dead. Yes, yes. Use doom rockets to zap, zap. Southern jungles dangerous for skaven, but water's also dangerous. Elves have land here, but I take it from them with big bang soon. Yes, yes. I gather all warpstone, build biggest bomb ever. Time tick, tick, ticks. So tech's end come soon. Yeah. 好，人太大声了。好啦，我们终于来到战役地图。天哪 ，slow as fuck， like three kingdoms。哎，起码在 three kingdoms 比较快。Council sends me on secret mission task. Must. 好啦，就是杀掉他们就对了。哦，走吧。你有什么呢？ Don't be done. 十个。Chief Warlock, Ikit Claw. 我在想，我们就直接出去吧。打，不要像我们上次那样子，让人家跑来跑去的。来，反正我有 Warlock Giselles， 应该没问题。带几个吧。好啊，我看一下战场好了。嗯哼。希望这次战场不会像我们第一次这样子超级不平的，这样会很难搞啊。看起来蛮适合作战的。好，来吧。Set suit to war, fight mode. Boom. Fight then, kill then, make dead things dead again. This is what we hear. Why we here? 我们虽然少一个单位，但我们有非常强大的。强大的单位，三个单位在我们阵营中，肯定能赢的。啊，真不好意思。让我们 zap zap。Those enemy teach them what is the real thing, what is the real gunpowder. 如果要分析敌人的战况的话，分析敌人战况的话，九拉伯爵那是一个反大领主而已，我们只不要把那个矮人剥皮机拿去撞他们就好，拿去撞这位将军就好。然后那些僵尸水手海盗应该连我的氏族战士都打得赢，应该连我氏族战士都打不赢，算是努力比较多啦。当然我还是比较担心那两个肿胀尸体，最好还是让我的 Warlock Giselle 跟 Rattling Gun 把他们给轰了，让他们知道炸裂的实力。
什么叫真正的炸裂啊？我们的炸裂才是真正的炸裂啊！当然还有那个甲板攻击兵，那是扔弹的，是扔炸弹，所以要有点危险。那不过他如果是对我们的一般属人单位攻击的话，那我倒没意见。AK Claw 一定能，应该也能把九拉伯爵干掉了，因为九拉伯爵的战斗能力应该不如 AK Claw。AK Claw 还可以放法术，哇 ，Lightning， 砰砰砰。这样子，我期待这场战争的发展。我先洗个水。啊，这样的风够了，来吧。This wings of magic favors me. Ik kla. 啊，不要这样子。好，这边战场果然平很多。我想一下怎么摆哈。好，这样。然后 Red Lincolns, you guys here. 然后哎不对，那是 Warlock 角色，我这样讲是 Red Lincolns。啊 ，Warlock 哎 ，Red Lincolns here. 啊，你们在这。好，你在这 ，Ikiko 在这。好啦，废话少说，战斗。既然我们都在这了，我们就不要去树林了。哦，他们射击得到哎。好，那你们走。Warlock Giselle， 这集他们吧。甲板攻击兵比较麻烦，因为他会丢炸弹。那爆炸尸体呢？好，我们让 Rattling Guns 解决看看。如果射击得到的话，想让他们射击 Bolted Corpse。我应该没有少用什么。Our tails yours。好，射击射击。我要小心，不要让我们那个被打。我看到了危险的东西，但是奴隶你去接好了。呜呜呜，他在炸我们的 Warlock。哦，有喷吗？啊，喷喷的吗？还没，好吧，算了。天哪，听命令啊！OK， 哦，这真的要小心一下，你们去被炸吧。为什么不给我放？哇哇哇，那个尸体还没死啊！天哪 ！Ik Claw 冲过去，我被炸了。好，我早就预料到了，射击 ，Shoot them down。哦，绝对不能让我拉，让我们的那个。矮人克星被炸，烧他们！哇，他攻击 Ik Claw， 真是有勇无谋。Ik Claw 毕竟是反大单位啊，居然这样子轻易，居然这样攻击我的反大单位。为什么你们打不了？哦，因为被队友挡住。那你们设计这个？一下就输了，烂死了！四足战什么？有有有有有法术嘛 ？OK， 你们终于回来了，真是奴隶，这群 slaves。好，你们就站这里，你站进去。我拉干达尼亚！果然是要召唤一下。Clan Rat Doom Flayer， 我拉杰塞尔 ，Yes， Fight Kill， 啊，我 EK Kill 逃跑了，该死，我完全没有想到，他是不是被炸到了、啊？真可恶，我以为 EK Kill 很坦。算了算了，我们应该可以赢了，继续战斗。是谁？哦 ，Ikiko 吗？哦，不是，该死，是 Clan Rat。Please return to the battlefield。他们已经在，他们已经正在被消灭了，所以说我们其实不用那么担心了。来来来来来。哦 ，Ikiko 回来了 ，Ikiko 在哪里哈？
哦 ，Ikiko 的，哎，你们撤，你撤，你撤 ，fuck， 我绝对不会让这场输的啊、哦！你们不要给我一直跑好不好？射击 ，just shoot。干得好啊！我的那个，对对，哎，这个煞星真的做得不错。Shoot, shoot down those goddamn zombies! Yes! Pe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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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ew! Oh, ah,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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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 This is what? This is what you get! 哦，不错哦，这个算了，我们不要放了。好，把九拉伯爵干掉就好了。哦，召唤物已经死了。好啊，这场还算不错，我们虽然损失了一队。嘿，哦，重点是赢了。奴隶这种东西，随便就能替换，好吗？不用担心，奴隶随便就能换。啊，果然还是枪手做的不错。那个 Rattling Guns 真的很难用哎，我越用越觉得挫折。我真的比较喜欢我 Luxury Cells。只能说这场战斗打的真是惊心动魄 ，Ikiko 居然还给我撤退一次，好吧，我太高估 Ikiko 了嘛，也是啊，前期他也是远程为主的领主，结果我刚才就给他上去近战，怎么可能会赢啊？算了，不管怎样，我们这次伤亡还蛮平均的，少了一半的人，哇！我刚才以为那对奴隶灭掉了，原来只是剩一半而已。啊，应该是因为被那个炸，被那个炸，被总帐尸体炸了。OK， 刚刚那边有个83杀的总帐尸体，应该是他们搞的。然后这群人弹兵真的什么都做不到，零杀就黯然离场。对付空中单位一直都不是斯卡文熟人的问题啦。掷弹手啊，然后一堆黑夜奔行鼠，其实就可以把他们打下来了。不过不得不说，还是枪啊，多了枪啊，让他们更好用啊，让他们让 Skaven 更加的 overpower and mighty。我只想要拿到更多的 Icky Zap Zap 之类的武器，哦，让更多敌人见识到我们火力至上的关键。耶、yeah! 好，拿下了这个对手。我还以为我们有损失一队的奴隶，结果他是跑掉了。He run, he flee. Well.要 repair 吗 ？repair 吗？我是觉得没什么意义啊。对，我们还是拿粮食吧。再来呢？哦，他已经死了。哎 ，gone。
like a cherry blossom. Light revels in this victory. 啊哈，探索一下吧，不要给我很难的 ，please easier。哦哦，这很简单，看有哪一个不对，没有一样的。哦，这个有吗？这个蛇也有，这个有，蛇头也有，那就是这个紫色的张大嘴恐龙。耶、yeah, ！我没有作弊哦，我没有开手机哦，我没有手机哦，我拍手告诉各位一下，我没有看手机。好，反正我觉得我没有拿到多好的东西。虽然说次元石不错，次元石不错，不错不错，但是附魔之盾好像没什么屁用，护甲加三，近战攻击五，防御五。好啦，算了，有总比没有好。话说刚才那一战居然没有升级耶，太可惜了吧！哇哩嘞嘞，太瞎了。好啦，我们先给 Icky Claw 装备那个道具吧。欸，有总比没有好。然后每次还是要赌很久。天哪、啊！铁框甲，这是我们听。欸，哎呀，那似乎就不用附魔之盾了。那我们给我们这位 Warlock Engineer 吧。来来来，穿一下，穿一下。嗯、啊，好。下回合占据喷火巨蛇。那然后下再一回合，我们就去写沼泽吗？吧，我们应该是去那个河口，对，继续做更多的事，占领更多的行省。吸血鬼海岸跟南方哨兵，南方哨兵离他这么远，他对他宣战，真是奇怪的家伙。伊特扎，叛徒基本上要被灭了吧，被围剿到死。不过我们一定要抢在其他蜥蜴人前面把那个河口占下来啊。好、哦。Yes, yes. Warpstone is there. My suit can detect it. 我应该在这个任务跑出来前先去探查的。算了，不管了，我先占领喷火巨蛇吧。Engineer of Scryer. 这个我不太想升。Dead things spread dead rot in lands. Okay. Spoiling precious warpstone. 反正 no, 努力永远不嫌少。All must die, die. Doom flayers will cut, slice them into small pieces before feeding to stupid slave filth. So dead things can't come back. Yes, yes. Dead thing shall not come back. 我要切一下。我想一下哪一个好，我们选招募成本减五好了。不过不对，现在造成影响。等一下我们再招募个多新兵，我们再出去好了。减招募费也算是短暂有用啊，毕竟对吧、啊？接下来一定要去这里啊，我想要，对我想要打他，就像我之前说的，因为他们有 Warp Stone， 对，就像 Quick Caretaker 一样，要先打死自己同族的人啊。但至于 Clan Pass 的人，我想我就跟他和好吧，对，就是处于良好的状态就好。因为能有一个瘟疫领主的帮忙，我们肯定会有更好的能力，更好的征服能力。那我们的那个仪式会以先征服为主哈，仪式就等到我们所有东西都完成之后，我就会开始。虽然说这样会被那个比其他势力给抢先。不过不用担心啊，因为其他。我们先看技能，赶路人老样子，我们不用担心，反正最后之战打赢就好。对，最后之战我们先打赢对手，那就没差。总之我会等到这全部都满了，我们再开始仪式啊。希望我们能更快。我虽然很希望我们快，但是我也不打算赶路，就是。嗯，我再看一下要用什么。反正我现在要补给人员，招募吧。啊，真不错的开场，安全自在。现在我想赶快把星之塔升到三级，所以说喷火巨蛇，晚点再那个升级。Arrival power comes to Pali.Demanding a change in your mutual relations. What do you want? 交出贡品，否则就得死。600块，好吧，我现在不差你这些钱。为什么他主动来跟我要贡品？
要打就打嘛。不过他让我能拖点时间，那我就会接受啊。不过毕竟这是普通难度，我才会这么高。如果是困难，我想我就不会给他这么钱了。他要我升级，所以说对，我当然不能现在升级。8回合哦，好吧。对，我们得承认，我们得承认先升这个会比较好，因为加成长。啊，我看一下 Ikiklo， 好，差不多了，我们。想想看怎样走比较快，那要3回合，那我这样走就2回合，从水路前进的话，好，先走到这吧。看一下，哦，强行军而已，interesting， 我们这样直接穿过去不好吧？对，会有问题。反正对、啊、我想做的是走到河上。啊干！我错过一件事情。好、啊，算了，我们用陆地走，陆路，好奇怪的讲法，但总之我们就走陆地吧。烦死了！我以为这个可以出海，对我每次都被这个骗，该死！好了，我自己经验不足，我们就走陆地吧，把这个伊库扎河口打下来。伊维扎，不好意思，我觉得他们应该没有时间，对他们应该没有时间把陆军建大了。我比较担心是这个公共秩序已经烂到差了，烂到快爆炸了。OK， 你呢？我想要给你什么呢？我觉得你就加我行动力好了。好啊，的确让我们加了很多行动力，算是吧。这边是我们的领地，我们在这边还可以补给。哇哦，这个确实算是那个吗？要跟他打吗？哎、欸，1000块还可以。现在重点是我的人力不足，我觉得。对，我们人力小小的不足，没有到满员，我都不太想战斗。对，尤其末日剥皮机。好，招募到这些就去伊维扎河口啊、哦！希望他们那些吸血鬼叛徒重写沼泽来跟我打。我在想要不要去灭了吸血鬼海盗啦，应该对吸血鬼海岸，我觉得我有那个实力可以这么做。只是我每一次攻打吸血鬼海岸的组成苏醒之地，我都会有点失手。我又是你，你想干嘛？他这是走到那边去、欸，不晓得他想干什么。What do you want, man? You want to get killed again? 啊，写沼泽不是我想要走的路啊，因为去了也没什么用。虽然我想灭吸血鬼海盗，但我也想让他们自己内战。对，他已经差不多要把他打掉了。好，走。哦，因为这边是死人管的地方，我们就会受损。来，我觉得对，这可以随便一点。耶、欸，这好大的损害啊！可恶。Mass murder now. Questions later.Never mind， 食物耗太多了，我不想要这样。哦，不错，拿到燃料罐。Yes， 好，升级 Ikiklaw， 要升级什么呢？独裁专行是腐化，算了，我先升巨人闪电吧。我想要理他的法术，我也想要增强他的法术。接下来要走到这边去吗？好，修理一下。钱很多，那个维拉伯爵，哎、欸，九拉伯爵，不知道还会不会再出来跟我打一场啊？如果要，那就来吧 ，Come if you dare。我想在执行仪式前，我应该会先有3队满编吧，要有三队满编，1队手组成。The no fur dead things of the sea come to grovel。你能给我什么呢？我还要给你钱，我还要给你钱 ，fuck you！ 你还是乖乖被吸血鬼海盗打死吧，我再把吸血鬼海盗处理掉，是最好的解决方法。Your kind are known for its backstabbing ways。好啦，我知道啦。See how the enemy。到，得回下列派系，这个不应该不是我们的任务，但。他竟然给我一个任务，说要我摧毁他，啊，这让我有点想要这么做，因为加次元石就会加快我们这个进度。我们现在才24个，
但是对，我也想去这里。啊，算了，我们先派我们的 Warlock Engineer 去看看吧。他也可以触发那个找东西事件，看看是什么。哎、欸，哦，该死，这个我就不会了。这个是什么？Guessing 啊，失败。好了，没差，我们下回合占领吧。标准射击训练啊，这可以提升我们 Warlock Giselle 的能力。Warlock Giselle 跟这个家伙都可以回复。哇，其实这在这边回复蛮快的啦。对，两回合就可以满了。这对四回合，该死，反正我们只是随便的东西，我可以随便把它截掉。回特杂，哇，茶瓜这边，我觉得我们第二个对手可能就是他们了。但我还是想要先把脚趾神祭坛拿到手。Stink of command。对，我们就先不要理，就不要管这个状况。OK， 我们这边又多了一个。想要有成长啊，但是，对，我觉得还是成长优先吗？还是我们该 tunnels？ 我很怀疑我们到底该怎么做。可以加公共秩序了，应该对我们还算有用。这个嘛，这个我想盖在主城，这个我想盖在主城。那这个还是盖一下好了，因为我后期想要用的是那个叫什么风暴骇鼠 Storm Burning 啊，我可不想要用四足战术打到后期，所以说对，我们在这边招用过四足坑，然后再来这最后一个就盖那个吧，就盖那个叫什么，就盖警戒通道，因为我想要守军，不，反正这边有港口加10的成长了啊，够了，我们这边有加20成长了，然后再加上组成的35还有加59啊，还算可以，哦，62，该死，反正6回合我们就可以把新之塔升起来了。啊，我们要不要现在占领啊？就好吧，没什么差 ，Go， 代表我们还得再补给更久，但算了，随便啦，现在我们只有一个，我明明就有钱呢。哦、God damn it！ 算了，那、没差了，呵呵。下回合进驻。38+3，这边哦，因为腐蚀够啊，腐蚀足够。斯卡文鼠人的腐蚀最好到50%就够了，太高的话也会扣公共秩序啊。所以我说我现在是以没什么建筑的方式在管。哦，他想跟我们挑战 ，He want to challenge us， 但我不太想要跟他挑战。我想先把阿克尔罗特尔占领下来。哇，真的有时候真的很难念。Council desires I collect warpstone. Yes, yes, perfect opportunity. 很久，我们还要很久才会做那件事情。这应该没差吧？他没有告诉我要花多久时间。好啦，进驻。两等吗？这个我不要吧，花太多食物了。好，丢过来，继续补给。这边能盖什么？木头，木头对我们来说有用吗？有一点点用。我就盖这个吧。加成长啊，因为这是我们的第二行省。好，这边还要用这个天马，因为是新地区，就这样吧。我在想我们第二个对手要是谁啊？不然我们第一集一直这样子在这边徘徊也不太对嘛。就算我想打我南方的兄弟，我也得聚集一下军力。我们现在连一个满编的味道就占了两个行省，虽然说很快是没错。OK， Quits 啊，他把奎特扎给放空了。哦，我看到吸血鬼海盗，吸血鬼海盗叛军叛徒又强化了自己啊，比我们还强了。这是个问题，他们到底怎么变强了？
Swarm Lightning Conductor Charge. 哦对，科技哦，主宰哦，我想一下，主宰是哦，瞬间加那么多，好哦，不过不是现在，科技哦，刀木龙样加一，好，就慢慢先来这个吧。Warlock Engineer. No threat of a challenge. 我现在想提升他的能力，但我也想要提升我的远程的伤害。好，你就给我用军火伤。Yes, 军火交易 is the Skaven way. 不过，对，我们派这家伙出去看看吧。Itza 在这边，我们也许可以跟他们开战吧。瓜克魔这个角属城祭坛，我也想要打下来。现在有十个驻军，可是他这边有满快满编，对我没办法应付他们那个东西。我不想要更多努力，说真的，我们先防御我们的北口吧，北地。Yes， 我们现在得先把那个腐蚀给拉起来啊，把吸血鬼腐蚀给降回去。我们的腐蚀才是第一腐蚀，什么吸血鬼腐蚀啊？乖乖给我就寝，乖乖被我们消灭。我们应该可以升库维扎城，库维阿克罗特尔的那个城市名字，的城市组成的。连一直杀都不好。Cold blood will still boil. Let me show you. 你又想干什么？又跟我要钱吗？他又跟我要钱，真的很烦哎！算了，我想拖延他进攻我的时机啊。哦，一直啊，跟那个家伙开战了。让他们打吧。如果能把这个斯皮特尔氏族弄弱的话，我占领大角属祭坛的那个任务就方便多了。好，对，我们让他们打，这样我就可以好好的去抢他们的土地啊。当然这边可以升级，那这边，这边我看一下出城有多少补给，没有多少，那我们就补给吧。这边的话，四足坑可以升级了，重点还是 Stone Burning 啊。而且他们现在不需要额外的建筑了，所以说对，其实还蛮快的、啊，但要先升到三级才可以，就在三回合我们就可以把主城升到三级，这样就代表我们可以招募，嘿嘿嘿嘿嘿。好了，不过对，那是等一下的事情。我不知道我们今天第一集内有没有办法就升到三级城，这个有点疑虑。不过有可能吧，毕竟我觉得 EK Claw 真的是简单，它应该归类的简单而不是困难，这样子是骗人啊，这样子是骗那种新骗那些新手说啊、哦、这好难哦，不要玩哦，这当然这很错误的。EK Claw 明明都简单到不行。哦，哎，他们损失了一个军队啊，是吗？还是他们其实是换一个军队守加速神祭坛？这让我能想要过去了。对对对。Let me go。可是我也很好奇他到底在干什么。难说啊。What are they doing？ 好吧，我决定了。哎，我这边有那个，哦，这个有个烂的次元石矿场。不过，对他们这个建筑并不算是我需要的、啊，因为。产生次元石，我们要给他们机会吗？好，我们先外，哎，按错，我们看一下外交吧。Relations with foreign power。这家伙，我注定要打他。德恩，德恩对我们很不错啊。You have my attention. The question is, what will you do with? Do not order me. 啊。他连额外的要求都不提，那就代表应该是不会给我这个机会。这个吗？我不知道，不要吧。因为一直给人家礼品，他不高兴了。好吧，且早。
对，血藻毕竟是 Luffy Harkon 的领地啊，让他自己解决吧。这个路线的话，我们要走到这要三回合，那我就先到阿克罗吧。哦，对，各位，我差点忘记告诉各位，如果你想给这些单位重新命名的话，那请记得告诉我啊。对，我们用奴隶填剩下的空间啊，要满编，不要随便塞也没关系的。那如果你各位觉得这些单位值得你重新命名的话，那就在留言底下告诉我吧。啊，记得告诉我是哪一格的哈，不然我会很难判断你到底要我改谁。啊，像你要改末日波奇泼皮机变成阿里布达东西之类的。好啦，管他的，我今天一定要拿下。今天的目标应该就是对拿下那个城吧，拿下那个大小鼠祭坛，得到更多次元石。More warp stone for my mind。不过这区到底哪里还有次元石，这点我不太清楚。哦，吸血鬼海盗叛徒又重伤了，又死又输了。我想 Luffy Harkon 也会把他们干掉。我还在考虑我到底要不要打死人，就是。这家伙应该不会对我宣战吧？他们对我宣战应该也不会上岸呐，所以说我应该要不担心才对，不用，不必担心，不必担心。The altar of the Horned Rat conceals many dark secrets, mighty lord. Yet its latent power is exploited by a rival clan for their own ends. Much warpstone they are said to have found there. Seizing the altar would no doubt lead to war amongst your own kind. Yet the warpstone must be yours.Prepare for an attack. 你给我带到这荒面干什么啦？我想去看角鼠神祭坛，然后你在这边，好，不要分了，我不管他，我们就对啊，我们直接撸过去吧。他们没有军队嘞，这让我蛮意外的。要两回合吧，那我们就站这边，不要让他们发现我们的意图。哦。原来在这里，好，我会埋伏，因为这边有80的埋伏度嘛，对，80，就他们不要让他们发现，让他们自己来见我抢。我在猜这些剩下都是奴隶啦，这边应该也不会有太强的军队。Well， 我们不能做太那个的啦。对，我们有哪？我们队伍有谁是攻城者？我得看一下，攻城者有吗？没有。如果没有的话，在我们的话就没有什么优势可言了。还是我们让人家来打我们。我看一下，有攻城者吗？没有。哇，居然没有。起码有一个吧。攻城者，没有。啊，没人有攻城者，那真的很完蛋。那我们就得等一回合，等那冲车盖好，我们才可以过去啊。可是人家早就，对，早就来跟我们打了啊。好吧，没关系，冲！我会打死这些鼠人啊，就跟他们对战，让他们知道谁才是老大。我总觉得今天这一集搞我又会超过一个小时，让各位感到很不满意。Hey, but good ending is important. 哈哈。I can smell what do you want? 为什么咳嗽 ？Nope。哦，他跑回来了哦，他想救城。那你呢？干脆我们去打古贤者标记好了，直接把他给干掉。对，这是我想的，这是我的计划。他的小军队绝对没来不及支援嘛。那对，毕竟那个是小城，我可以直接发起攻击。对，我想我们就直接去击溃敌人的主军吧，主力吧。我们应该可以走到吧？我不信我走不到。对，我们走了。What the fuck？ 我们真的走不到。天哪，我得再往前一点点才可以走到。好，我们就走到这里。Yes。反正他们不会知道的。哦，阿克勒，我们升级这里吧。阿克罗吗？
这边就做我的经济主力吗？嗯，我看一下，大 tower 可以升级了，没关系，这边做我们的经济主力吧。库维扎河，我们的经济主力。我的计划就是直接去攻打那个另外一个城市的那个家伙啊，因为这样子对我们比较好，直接击溃敌人的主力比攻击敌人的城市有强的城市还要好。虽然说敌人一定是满编，但我就来跟他对付吧。哦，奎扎在这边，伊德扎在这边，但他们毕竟没有对我们跟我们的开战，所以说我要做的就是去跟他们打。哎，我被发现了。该死！好吧 ，this is bad to get discovered and very bad and 我觉得很 noob。我还有战象哎，可恶，快一小时了。好啦，我知道了，我等一下就宣战，然后就结束这一集吧。今天这一集呢，先到这边结束，先宣战。后结束。好，刚好拿到新的科技，补元率不错。他到底有多少实力？18。I am warlord. Science, sorcery, death. 哎，好啦，虽然说，对，我决定了，我们直接攻击他。我蛮担心的啦，但是 sometimes you gotta take the risk。We must make treaty accord. Quick, quick. 啊 ！Attack！ 攻击！哦，哇哦！哦，好啦，我在赞叹什么？这军队我觉得我可以应付啦。虽然说，对，六个地理威胁是自动会有设定的嘛。好绝，好啦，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好了。这一定是场大战，这绝对会超过一小时，还有超过一小时。好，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结束。好，我先快速储存一下。好 ，Like King says， 那我们就下集再会啦。哇，这个军队，我觉得我有自信可以过啦，毕竟我比较多士族战术 with shields， 但很多事情不是我有这么好的兵就可以决定的，战术也是重点啊。好啦，废话少说，我们今天先到这边结束，就期待下周礼拜六或礼拜日我会再出一集新的 Icky Claw 战役。好，那就下期见。拜拜。